喜欢你很久了，我不会放开你的。当我唱起这首歌，我又想起超哥哥，今天是我的庆功宴，你有话想跟我说吗？你没有，我有。虽然我的心意你肯定已经知道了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应该正式跟你说一次。我喜欢你很久了，从第一次见面的时候我就喜欢你。可能你们大家都觉得我在开玩笑闹着玩，但是我自己心里清楚，这种感觉就是喜欢一个人的感觉，就是想一直一直陪在他身边一辈子的感觉。安朵，恭喜你拿到这个角色。哎，不准走。超哥哥，你不能逃避过去，我已经全都知道了。那是你说的。我觉得喜欢一个人不就是想让他感到快乐吗？如果你一直走不出过去，又怎么能真的觉得开心呢？面带微笑的，我相信他在天上一定不希望看到你难过。心里慢慢的苦涩，我愿意一直陪着你走出过去，只要你能给我一个机会。安朵，我不会放开你的。当我唱起这首，我也喜欢你。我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可能是你第一次在录音棚给我加油的时候，也可能是你奋不顾身去替我出头的时候，谢谢你。谢谢你让我重新开始，谢谢你给了我重新去爱的机会。Thank you.